好，我是就是住在上面，对不对？五号。这样子就把走道、走廊跟街道分到柜台前面，然后走到窗户往国外一点是到南边。好。好。然后洗衣机跟烘衣机。好的。晒衣房。哦。哦，有一个晒衣房。需要五间浴室跟三间跟两间厕所。好。然后只有必须有吹风机而已。OK。好的。